你今天过生日，怎么都不告诉我啊？我只想跟你一起过。可是，我什么都没准备啊。你陪着我。 重逢是一种礼物，就是我最好的礼物。一开口却忘记了，不知道你是否记得那一首熟悉的歌，它唱得多像你和我。 我的府里家，你能听见吗？这颗心一直跳动着，为你是你。看过很多很多的故事，里面多的是身怀绝技的主人公，他们有超凡的记忆或者读心的能力。一度我总忍不住想。 哪天我能和他们一样，但现在我发现，我已经有了一项最了不起的超能力。我喜欢的女孩，她也喜欢了我。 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